公子请留步。啊？还是命理之说是讲给命不好的人听的，我又不需要。信不信由你。老夫今日见到公子就是缘分。本着江湖道义，有几句话想劝劝公子，不用钱的。是。你脚底有痣，胸前有胎记。公子近来有喜事儿？是有喜事儿，可惜福无双至。大师怎言何意啊？这有功名无婚姻，有婚姻无性命啊！大师，能否讲清楚点？哎，天机不可泄露。大师，我是你的有缘人啊，大师，您就谢一下吧。你怎么知道他那个脚底有痣，胸前有胎记的呀？世子从跟沈玉同住在那个酒楼，状元张书生那里买来的消息。这胡子不错呀，改天给你也整一个。走，走。您来了啊！来，里边请。哎呦呦，原来是当朝探花沈公子啊，久仰大名。里边请，里边请。你叫我什么？当朝探花沈公子。里边请。小二，带沈公子进去。来，沈公子，请，请。哟，沈探花来了。哎，沈探花这边请。哎，这边坐着舒服。沈探花。沈公子，来，酒菜都备好了，不用等。那我就恭敬不如从命了。与沈公子共饮，那是我的荣幸。哟，沈公子啊，真是沈公子。哎呦，沈公子可真是真正的勇士啊，居然敢去敬亭侯府求亲。来，我敬公子一杯。我对湘君啊，那是情真意切，称不上胆色。哎，沈公子啊，可真是外乡人，你是有所不知啊。在你之前跟湘君有过婚约的两个人，那一个溺死，一个眼瞎。这放眼整个京城，只有沈公子您给上门攀亲了。周公子，人家沈公子高中，干嘛说这些不愉快的事？是我不对，我的错啊，我自罚一杯。来，沈公子请，趁还能吃啊，多吃点。你们为什么总是诋毁湘君，破坏湘君的名声啊？湘君的名声，那不早就一黑到底了吗？说的没错呀，我就是想再黑他一笔都难啊。沈公子，我看你啊，还是取消婚约吧。我沈玉堂堂7尺男儿，岂是你们这帮背信弃义之人？哎，沈公子，沈公子，沈公子，这沈公子，来，哎，快！来，这位公子，那个，周公子，怎么这活儿你也接？嗨，别提了，这不斗鸡输一大笔就缺钱吗？快！